采桑子，金王绩。十年尘土湖州梦，依旧相逢。掩约心同，空有灵犀一点通。寻春自恨来何慕，春事成空。懊恼东风，绿尽疏阴落尽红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漫游风尘十年，一觉湖州梦，仍像旧时一样久别重逢，四目相对，心意相通，却空有灵犀一点通。寻春时恨自己为什么来晚，方艳的春事尽已成空，恼恨这无情的春风，吹得疏阴绿遍，吹尽了姹紫嫣红。